孟加拉虎是虎类中最具优雅之美的代表之一，也是世界上最大的猫科动物之一。其身形高大，毛皮金黄，犹如金色之影划破丛林的幽暗。这些神秘的猫科动物以其独特的习性而著称。孟加拉虎善于独自猎食，通常默默潜伏，以其敏锐的听觉和视觉等待猎物。它们是夜行性动物，擅长在夜色中寻找并捕获猎物。强壮而灵活的身躯让它们成为猎食者中的翘楚。孟加拉虎的黄眸在丛林中闪烁着幽光，悄无声息地接近一群无忧无虑的鹿。日光透过茂密的树叶洒在地上，仿佛给这场追逐添上一层神秘的色彩。虎影悠悠，仿佛金色的影子在黑夜中游走。它的身形巍峨，肌肉奔发，一双利爪如匕首般切割空气。鹿群在夜晚的草地上悠闲觅食，却完全不察觉即将降临的威胁。孟加拉虎逐渐逼近，躲在丛林中的阴影中，静候着最佳时机。在一瞬间，虎影如闪电般掠过，金黄的毛皮在日光下闪耀。一只年轻的鹿被瞬间拖入黑暗中，惨叫声在夜空中回荡。其余的鹿惊慌失措，四处奔逃，但孟加拉虎如影随形。它展现出狩猎的高超技巧，灵活迅猛地捕捉着猎物，显示出作为顶级捕食者的无与伦比的力量和速度。在狩猎结束后，孟加拉虎露出满足的微笑，仿佛是在为丛林中的生命编织一幅夜晚的交响乐。这一幕使孟加拉虎在夜间捕食中展现的高超技巧与独特魅力的完美结合。孟加拉虎的狩猎舞台仍在继续，已经捕获一只鹿的孟加拉虎并未就此罢手，而是追随着其他鹿群。一场猎食的连续剧正在这片神秘的森林中上演。它犹如夜幕中的鬼影，时而穿越茂密的植被，时而潜伏在黑暗的阴影中。这一次，目标是一只壮硕的雄鹿，它的双脚高昂，仿佛宣告着自己的雄风。但在孟加拉虎面前，这一切都成为了无用的装饰。猎杀进行得风生水起，孟加拉虎充分展现着其卓越的狩猎技巧。每一次的跃动，每一次的疾驰，都如同一场默契的舞蹈，将整个雨林变成了狩猎的乐园。夜色渐深，孟加拉虎终于将雄鹿制服，一切在他的掌控之中。但这并非只是为了满足食欲，更是为了维护雨林中的平衡，一种大自然的法则。孟加拉虎远远地呼啸，回应着这片森林的鸟鸣和虫鸣。这是对领地的宣示，也是对森林万物的尊重。在这个狩猎的夜晚，孟加拉虎不仅是捕食者，更是雨林守护者。随着黎明的临近，孟加拉虎将食物带回了自己的领地。小虎们在那里等待着，他们的眼中充满了渴望和对母亲的敬畏。孟加拉虎给予他们食物，传递了一种无声的教诲。在这片雨林中，每一次的捕猎都是为了延续生命，是为了森林的繁荣。在这个充满神秘和荣耀的夜晚，孟加拉虎不仅在捕食中展示了独特的狩猎技巧，更在保护雨林生态系统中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每一次的狩猎都是雨林交响乐中不可或缺的旋律。夜晚的宴席过后，孟加拉虎与小虎们在蓝色的雨林之中休憩。星星点点的天空映照着这个家族的温馨，深邃的夜色中透露着一丝宁静。孟加拉虎不仅是猎手，更是这片雨林的守护者，为这里的生命注入了生机。第二天，太阳冉冉升起，森林在晨光中苏醒。孟加拉虎带领小虎们展开了一场探险之旅。他们穿越丛林，穿梭在藤蔓间，感受大自然的奇妙和无穷生机。在这片书海中，孟加拉虎教导小虎们捕猎技巧和生存智慧。
他们不仅需要学会猎食，还需要了解丛林中的植被、水源和其他生物。这是一次生命的课程，是传承与学习的时刻。孟加拉虎在雨林中留下了浓墨重彩的足迹，他是这片土地的守护神，是家族的领袖。而小虎们则在这位慈母的引领下逐渐长大，继承了家族的责任，成为未来的雨林守护者。故事延续，孟加拉虎和他的家族继续在这片雨林中徜徉。他们的传奇不仅仅是捕食与被捕食的循环，更是对生命、自然和家园的深刻理解。这是雨林中一场永恒的交响乐，而孟加拉虎是这场交响乐的指挥者，引领着每一步的旋律。孟加拉虎一直在雨林中巡视，保持对领地的警觉。随着季节更替，雨林的景色变幻莫测，而孟加拉虎一直守护着这片翠绿的天堂，让其绽放出生命的瑰丽。孟加拉虎的日常生活也逐渐与家族共同建立起来的一种平衡。他们在雨林深处寻找食物，狩猎成为日常的一部分。但这并非只是为了满足饥饿，更是为了保持雨林的生态平衡。